这是天大的笑话，真是无知者无畏。我正在房车上看电视，天气比较好，我将门窗都打开了。有一位30左右岁的小伙跟我聊天，问我这辆车是不是新能源电车。我上下打量了他一下，看起来穿的还挺干净，长相也比较温和。于是我隔着窗户和他讲话，我说这不是新能源车，而是柴油车。他一听是柴油车，眼睛里露出不可思议的眼神，好奇地问，不是新能源电车，你怎么能看电视呢？我说我们房车不仅能看电视，还有冰箱、电磁炉和空调，有的房车还有洗衣机、微波炉和电烤箱呢。他表示不可置信，不是新能源电车怎么能有这些呢？不都说只有新能源电车才能够实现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吗？没想到柴油车也有。以前被洗脑了，今天见识到了。他又问我，你这个车有没有驾驶辅助呢？我告诉他有的。他更惊讶了，怎么可能？油车也有这些高科技的东西。我见他十分好奇，也算和善，我就把他请进房车，用电磁炉烧开水给他泡茶喝。坐下来后，我给他介绍了一下房车的水电配置。房车有单独的水电系统，有单独的负电瓶供生活使用，和家里一样。水路呢可以洗澡做饭。他听我说完之后说，今天算是开眼了，不只是新能源电车才能实现看电视吹空调，以前真是被洗脑洗得太厉害了。我对他说，现在玩自驾游的很多都是床车，就是普通的家用油车也可以实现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加负电瓶就行。至于充电，可以车充，也就是行车发电，也可以接市电，新能源的充电桩也行。同时太阳能板呢也可以给房车充电，只要有太阳就有电。和我聊完之后，他如释重负，眼神就立刻明亮起来，连声对我道谢。原来他也想玩自驾游，夏天到了，不知道该买电车还是油车，因为他也想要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。我对他说，你现在开什么车呢？他告诉我是一辆老的飞度。正想换车就遇到了我。我对他讲，飞度空间非常大，适合改床车，没必要再买新车了。你可以买一款移动电源，接受行车充电和太阳能板，完全可以实现用电自由。有了电，什么冰箱、什么空调都可以有。听完我的话，再次道谢，还要请我吃饭呢。当然我不会去吃饭了。他再三道谢之后离开了我的房车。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，不管是油车还是电车，都可以实现冰箱、彩电、空调。贝尔以为自己是只鸡，那么不知道它是一头驴。那有娘不知道它是一只